咸鱼便宜，咸鱼集市更便宜。本节目由咸鱼独家冠名播出，自适应喜临门呼呼任性睡。本节目由喜临门呼呼联合赞助播出。这样吧，下一个也是个帅哥，要不我等他一起来。这么着，你来介绍一下，因为这个人的名字太适合你介绍了。他的名字叫做什么？下一位帅哥，全场唯一真美男，欢迎咱们的美男张美男来了。我先亮个相。好嘞，你下去吧，因为没人看我。Hello， 大家好，我叫美男，欢迎你们。戴高正，天，干点啥不好啊？要把自己的衣服一件一件穿回来。你倒是别脱呀，光着眼走大街上说皇上你怎么没穿衣服呀？这是我的新衣服。对好对好。我喜欢这样的朋友啊，聪明又勤奋，但是身边这样人很少。不要跟那种愚蠢又勤奋的人一起玩，真的，尤其是不要跟他们一起去旅游，知道吗？我有一个兄弟有一天给我打电话说：“哥，我查了天气预报了，这2天泰山晴天，咱俩爬个泰山看日出去呗。”去了，夜爬泰山。咱也不知道是哪个大聪明发明出来的，晚上爬，啥都看不见。爬得特别纯粹，你知道吗？我说这跟戴个墨镜去爬楼梯有什么区别呢？但是我兄弟说：“哥，你别着急，我早有准备。”他从背包里边掏出来一个探照灯，戴我脑袋上了，特别亮，我成了整个山上最亮的仔。不光我亮，我看谁亮。我们2个是从泰山脚底下红门那个位置出发的，山脚底下很多卖拐杖的，2块钱一根，其实很便宜。我在那买的时候我还担心，我说这个东西要是不会用怎么办呢？上山就会了，特别自然。那个拐杖拄的哪里能发上力，完全身体本能反应啊，不用学。而且我建议各位，如果你去泰山玩的话，一定要每人都买一根拐杖啊，性价比可太高了。我下山之后第2天啊，在家用了1天。我们2个从红门大概爬了个半个多小时，看到前面很多人，我兄弟说：“咱们是不是快到山顶了，哥？”我说：“那写着呢，叫检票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检票口设置那么远。后来我问了一下啊，人家那个工作人员跟我说啊，他们是为了给一部分人后悔的机会。我说我的这个字典里边就没有后悔2个字，啊，出发。大概又爬了半个多小时。会到达第一个休息的地方，墙上有一个非常精致的木头的牌子鼓励你，上边写着你已经前进了1/7了，请继续加油。当时咱这个脑子里啊就一个想法，我说把我字典给我拿过来。把那个后悔给我加到那个第1页上去。想不清楚，为什么1/7要鼓励我一下子？如果真的写一个1/5、1/3、1/2，我都能理解。1/7，他都除不开，你知道吗？我说兄弟，咱俩放弃行吗？咱俩不爬了。我那个兄弟说，
你别放弃啊，哥哥，我还带了法宝。他从背包里边掏出一个大音响，开始播放杨超越的《燃烧我的卡路里》。各位听过那首歌吗？听过。他外放，声音特别大，你知道吗？第一嗓子喊出来，燃烧我的卡路里。我这身体充满了力量，我赶紧往山上冲啊！我想甩掉他，甩不掉。他练过体育，自己背着音响放歌就冲上去了。我旁边还站一姑娘说：“呵呵，这也太帅了。”我说：“帅哪儿了？这就叫彪啊！这在我们村连媳妇儿都说不上。”那个姑娘说：“你说话就说话，你看我干什么？你照得我睁不开眼睛了。”这个爆了。但是我是靠自己努力往上爬的，爬了将近4个小时，爬到一个叫中天门的位置了，非常累。我给他打电话，我说：“兄弟，你到哪儿了呀？”他说他到南天门了，就是快上去了已经。他跟我说：“哥，你别着急上来啊，这个南天门在下大雨呢。”我说：“你在说什么呢？你不是查了天气预报了吗？”他说：“哥，那个天气预报不准，但是我现在跟你说的是准的啊。”我说：“我特别相信你啊，兄弟，因为从他那个手机里边我能够听到他还在放歌。”单曲循环什么，就那个白白甜甜圈、珍珠奶茶方便面。各位没有去过中天门可能不知道，那是一个休息区，特别大，全都是卖方便面的。当时我已经爬了将近4个小时了，我说我吃1桶能怎么的呀？不够吃。真不够吃，又吃了1桶。凌晨2点吃2桶方便面啊，晕碳。吃困了能理解吧？就想找地儿睡一会儿。我那个兄弟又给我打电话说：“哥，你还是上来吧，我刚才又查了天气预报了。他说凌晨5点说天就晴了，你上来正好能看到日出。”我说来都来了，就差一半了。然后我就靠自己努力，凌晨5点爬到南天门了，雨更大了，狂风暴雨，差点没给我浇死。我说兄弟你过来，我没有别的意思啊，从哪查天气预报啊？他给我看他那手机，我都懵了，你知道？我说咱俩爬个泰山，你查这个安徽的天气预报干什么呢？那能准吗？他说哥你别着急啊，你看你都出了这么多的汗。我说第一，爬这一段累；第二，这个灯热。我纯燃烧自己，照亮别人，你知道吗？他说哥实在不好意思，我带你找地方避雨吧，特别安全，我都看过了，真的没想过这一辈子在厕所睡了1宿，真安全。但是最后还是奉劝各位啊，如果大家有机会去爬泰山的话，有能力坚持一定要爬到山顶，风景确实不一样。有人爬上去过吗？有，看到日出了吗？看到了，看到了，凭什么？有福气。因为大部分人是看不到的啊。我跟你们看不到没关系，给大家分享个知识点，一定要记住了啊。就是在那个山顶上有一个庙，叫泰山奶奶庙，据说特别的灵啊。因为我刚才爬上去啊，就近磕了一个，许了个愿，出来之后我兄弟跟我说，这个庙啊特别灵，如果愿望实现了，一定要回来还愿。
我又赶紧去磕了一个。我说奶奶你好，撤回一个愿望。还好反应快，要么过了2分钟撤不回来了。我兄弟过来跟我说：“哥，我跟你说件事吧，下次咱俩可以坐缆车上来。”我说：“你早干啥去了？”真的，我费尽心思不如他灵机一动呢。他说：“那是，我多聪明啊！而且我再告诉你一件事，在那个山的脚底下，也有一个泰山奶奶庙。”他说：“你想求点什么吗？”我说：“我求求你了，你把那个破音乐给我关了，行吗？”好，谢谢各位，我是美男，谢谢。美男接在戴高真后面开心不？开心，他就是主观的好看，我是客观的好看，没必要互相贬啊，就自信这是你真名吗？身份证上的？啊，真名。身份证上的？对，确实家里取的时候也没跟我商量。那你出生的时候你多漂亮啊！可能也是家里的希望啊。我怀疑是因为你出生的时候特别好看的一个小婴儿，就自己怎么？我其实原来还挺好看的，我原来我在19年的时候大概120多斤，现在203。因为现在胖了也挺好看啊。刚才你说胖了之后也挺好看，观众说啊，审美要多元好吗？对，多元，好多圆呀，这孩子，你看这那么圆，要多圆有多圆。刚才你说日出这事儿的时候，易老师说他赶上了。对，就命这么好，你羡慕不吧？羡慕，我真羡慕。我那会儿在山上还录了视频，真的啥都看不见。哎，你是个旅游博主吗？还是第一次旅游啊？这是？他是旅游博主。对，我旅游博主不知道高海拔的地方和下边的天气根本是不一样的。我太相信我那朋友了，主要是。你不是相信朋友，我觉得你这是你的知识盲区，这是你的知识盲区。赶紧道歉啊！给自个道歉。对不起，老师，我脑子有病。你怎么可能是旅游博主呢？爬那种山你都不拿登山杖。因为我不是为了去爬山，其实是因为我想看日出。最早我们俩所有的解释都很无力，你知道吗？你这是伪旅游博主。易老师今天是来打假来了，打假一个旅游博主不旅游。对呀，要不然你现在这样，你把旅游博主这个 title 去掉的话，你现在下边所有的话都成立。一个旅游素人。我也没说自己是旅游博主，就是喜欢旅游。那谁说的他是旅游博主？他是旅游博主。啊，对，等。因为当时想过当博主，然后当时自媒体上做到了73个粉丝就不涨了。哎，你看看，那就是朋友圈，兄弟。我觉得你还是说脱口秀吧。我觉得你说脱口秀可能比当旅游博主有天分，因为我特别喜欢那种贱的。就是那种特欠揍的，然后但又觉得很有意思，就是还有他独特的自己的那个叙事对他那个风格、那个气质，超级好，感谢美男，好厉害，好厉害！我给自己打90分吧，我觉得挺好的了，有一点点这种小瑕疵，也是每次在现场这种表演也不可避免的。段子很舒服，就特别是探照灯那个埋的那个梗太妙了。戴总那一趴也太难接了，结果他上来那几趴，临场和接的那个皇帝的新衣，那也太好了，那也太好了。下面要上场这一位演员呢，在上一次的表演，我们都认为是冠军级的表演。虽然这个人之前参加这个脱口秀节目很快被淘汰了，但是他在这个节目的表现，哇，那就竖大拇指。所以这一次非常期待他的表演了。这位就是我们能够对小事有不断挖掘幽默的鸡翅。我是鸡翅，这次上场没有以前那么紧张，因为最近我慢慢能感觉到在这个演出里面越来越有自信。真好，鸡翅真好，真好。谢谢。我就是需要确认大家是对我感兴趣的，大家是喜欢我的，我就会有信心，更加从容的去做我的表达。这位就是我们能够对小事有不断挖掘幽默的鸡翅。
是鸡翅，再一次感谢你们，谢谢观众朋友们，谢谢，辛苦了，辛苦大家了。我也是没成想能在看到戴高正之后，看到张美楠。就朋友们，你们刷短视频总是不知道下一个会出来什么脏东西，真想把它刷回来，你知道吗？没有必要。其实我这次是第3次上台，我还是蛮紧张的，还蛮紧张的。虽然真的也参加了一些脱口秀节目，没看过的朋友可以去看一下，就不会耽误你们太多时间。第1轮就淘汰了，属于是快闪脱口秀，你知道吗？真的淘汰的很快嘛。最近1年就到处体验生活嘛，你知道，想找点正反馈。我就很喜欢在我们广东那边去刮痧，真的刮痧太有正反馈了，因为我这个人湿气特别重。那个师傅每次刮我的背的时候，都会跟我说一些鼓舞人心的话，就那种小伙子，你一下子就红了。红的也太快了，真的挺难受的。但我知道其实很难红了，很难红。你听我这名字就知道，没有哪个明星管自己叫鸡翅，太幼稚了这个名字，你知道吗？好吃是好吃，但很难尊重你，你知道吗？管我叫鸡老师是不是有点？更过分，我来长沙录节目，有人管我叫鸡别，我说。鸡翅这个名字真的很难登大雅之堂，你知道吗？真的，我有想过，我说要么我就用我的本名讲脱口秀就好了，身份证上的本名，但我的本名太土了。叫啥？我的本名叫李俊朗。还不如张美楠呢，你就，哎呀，李俊朗也太直接了，爸爸妈妈，你干脆叫李帅得了，李靓仔，李长得真得劲。就朋友们，你们从李俊朗这个名字就能看出来，我爸妈对我的美好祝愿，同时你也能发现，就心愿说出来呀，就会变成这样，你知道吧？就是。因为名字我真的挺难受的，我最近一直在研究一些名字。我接下来这段可能有一点点抽象啊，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接受，就是怎么说呢？我最近我很同情无名指，因为他这个名字起得很敷衍，其他手指都有正经的名字，大拇指、食指、中指、小拇指，他就叫无名。这他的名字就叫无名，就好比说你喜欢一个歌星，叫什么？群星。怎么会呢？对吧？而且其他手指都很有态度，都能单独竖出来，对吧？你真棒。你是谁？你有病。你个垃圾。哎，我愿意，这个是不是有点过分了，朋友？我愿意，结婚嘛。我也太委屈了。其他手指都很有态度，只有我在那 Yes I do， 你知道吗？哎，我时常感觉我在脱口秀这个行业里面，我的地位就跟无名指一样，就每场演出都有我，对吧？5个演员里面也有我，节目也上了，但你就是不知道我叫什么名字。但你要是问我下一季节目来不来，我说 Yes I do， 很高兴为您服务。但真的无名指大家都挺不在乎它的，其他手指都有工作，前3根你可以打响指，对吧？你可以拿笔，可以拿筷子，小拇指小时候拉钩，长大了挖耳屎，就只有它，这辈子就盼着你结婚，比你爸妈都着急啊，就为了戴一个戒指，哎，戒指都有自己的名字，戒指你凭什么叫戒指？你就是一个环，无名指其实应该叫戒指。哇，这个好，这个好。我们无名指真的挺想被看见的，但大家好像不怎么在乎我们。就你们拍合照，你们比的都是什么？都是耶，对吧？就大拇指666，他头都没有露出来。你们不等人齐就拍照吗？你们给无名指道歉。哎，我真想让无名指单独出现在一张照片里。今年过年拍全家福，我就这么拍。拍完，我妈问我为什么要对外公比中指，我说认错人了。
比的是无名指，蛮难受的。但我有时候在想，反正都认错了，我们以后就比无名指，它还很安全，你对吧？你就比这个，明天你老板让你加班，你就这样。你老板说啥意思？我说收到。Yes, I do。这个班我要加给你，今天我要加给你了。我问 AI， 我说无名指到底能干嘛？他说无名指可以验血的时候扎这根手指。我听完更难过了，但至少有用是吧？我还很兴奋，我跑去问我学医的朋友，我说怎么样，无名指是不是有用？不然验血为什么要扎这根手指？他说因为这根手指没有用。出血了不会影响你的正常生活。哦，我当时听完真的万念俱灰，因为我一直觉得我在脱口秀行业里面，我也就是根无名指。我朋友听完哈哈大笑说：“那挺好，你出事了也不会影响这个行业。”世界上很多东西就是这样，就是它在，但你不知道它在有什么用。就我们的存在就是存在，你知道吗？就是单纯的存在。乐队里的贝斯手，是吧？厕所里的烘手机。但有时候我觉得当根无名指已经很幸福了，朋友们。我为了当这根无名指，我已经竭尽全力了。我至少能在手上，能放上桌面，你能看见我。你知道还有多少脱口秀演员你根本看不见他吗？你知道我还有多少兄弟还包在这个鞋里吗？Underground， 好妙啊！脚趾一个名字都没有，中指都竖不起来，你知道吗？别说美甲，全是灰指甲。就是那种感觉，我觉得当根无名指挺好的，你知道吧？就这个世界上，他肯定需要无名指。我在想，肯定你没有无名指，你又猜不了拳，你都玩不了15、20，你最多玩16、8，你知道吗？就是。Anyway， 我喜欢无名指，我不知道你会在哪里看到这段视频，看到这个段子，但如果你是根无名指的话，这个世界肯定会有人在乎你的故事了，会有人记得你的名字。我叫鸡翅，谢谢你们。冠军，太燃了，太强了，不是我太喜欢这段子了。哎呦！感谢主持。鸡翅太优秀了，怎么会这么优秀啊？太棒了！谢谢叶老师，谢谢。首先你说这个手指应该叫戒指的时候，老师说哇这个太炸了。哦，哇这个好，这个好，真的是。哦，我其实还有一个忘讲了。你说。我还去问了很多女生朋友们，然后姐妹们告诉我，其实无名指还有一个用途，它可以用来涂眼霜。哦，这样。天哪，你是个观察家。对，无名指是涂眼霜最多的手指，所以眼霜其实应该叫无名指霜，就是就这些。他要让无名指占据所有的地方，能占据的地方。还有一个《西游记》那个白龙马，也挺像无名指的。哦。因为大家只会说师徒4人前往西天取经啊。对，我感觉他跟那个网约车司机一样，就是。你不会记得他叫什么名字，就是师傅，你知道吗？就是那种感觉。太妙了，这些梗，而且我觉得你是个内心多么细腻敏感的人儿啊！谢谢你，谢谢。好细腻啊！这个讲了多久啊？这一篇？这个其实就是去年淘汰完之后，然后对。有感而发。是自己哭的时候突然戳到了眼泪。真的。哭的时候，哎。对。上学的时候学课文的那种什么以物言志啊，借物喻人那些时候吧。是。我觉得通过这篇稿，你就不可能再是往年那个不温不火的鸡翅了，对吧？你是今年的，然后呢，但是我就觉得真的是非常的好啊。但是你会觉得自己就是我写的这么好，为什么这么多人就是聋了吗？就听不见我的好东西？
我其实心里话，我觉得其实线下有非常多脱口秀演员，他们都是没人看见的。我每次我可能会觉得自己的努力大于自己的收获的话，我会告诉自己，就是其实真的很多人都是这样的，这个世界好像就是这样。对，但是也得这么说，就是太火了，其实也会麻烦，对不对？然后也完全不火也不行，咱们只要保持自个儿不凉就行，就对不对啊？保持一个温乎的状态。天花板的人生哲学，保温。保温最重要。哎，我有一个发现，这事啊，我认为无名指还非常有用的。真的，如果你经常锻炼，你就知道，就是无名指这个底下这个茧是第一个起来的。哎，我有，对吧？这个它是5个手指里其实是出力最多的，是。所以你比你想象的要重要的多，你知道吧？牛！所以说这东西吧，没有什么没用的东西，是不是？我真心觉得，多去参加节目。是我今年还是想去。我觉得这真的很优秀，一定要让大家更多人看见你，真的很棒。谢谢，非常优秀，大家哎，谢谢大家，谢谢，感谢。鸡翅，我真的发现他是一个很细腻的人，因为他那个无名指这些东西哈，根本就是大家都会忽略的事情，他把一个很细微的一个事情钻研到了极致。鸡翅的那个无名指上升的一个高度，那个结构的巧妙性太妙了。这就是做喜剧专业的表现，就把大家习以为常、没有注意到的东西生出花来。今天不可能露宿街头，目前为止我最确定一期不可能露宿街头，露宿街头就是黑幕。最后一位新人演员就是我们最喜欢的胡雅。希望我不要忘词，写了很多的词，不要忘记。如坐针毡，如履薄冰，真的很紧张，因为最后一个出场压力会很大。从那边走过去，从楼梯下啊！加油，大顺，加油，没问题的，加油，霸总，哎，加油！然后今天呢，大家就是每一个发挥的都特别好，每一个都很炸。还有一个就是因为我对我的稿子一直不满意，我从开放麦到现在我一直在改，所以我在临上场前也改了好几个地方，所以真的就是压力很大。最后一位新人演员就是我们最喜欢的胡雅。你们上过网吗？哦，都上过，还挺时髦的。我也上过，但是越上网就越焦虑，真的，因为我发现我不仅没有高颅顶，啊，精灵耳，我甚至也没有头包脸。头包脸是个什么玩意儿啊？是吧？是长了一张不能喝酒的脸吗？但是没事。你一旦开始容貌焦虑，你身边就会出现解决的办法。比如说，一到夏天，网上就会有各种腋毛焦虑，然后地铁上就莫名其妙出现各种各样的脱毛广告。他会找那种身材特别曼妙的女生，摆出婀娜多姿的姿势，旁边还要配上文字说3分钟冰凉无痛，还你光滑细嫩好肌肤，特价只要388。就这个价格真的很诱惑，因为我去了之后才发现，所谓的3分钟冰凉无痛是指脱毛之前的3分钟。所以脱毛之前他会先给你上一层凝胶啊，冰冰凉凉的，真正脱毛的过程啊，真疼啊！就朋友们，你们摸过电门吗？我感觉那天电门他就装我嘎吱窝了，他每电我一次我就哎呀，他每电我一次我就哎呀，就朋友们，你们看过给猪脱毛吗？一模一样啊！我后来还去查了一下激光脱毛的原理，它就是光能转为热能，然后烫死那些毛囊。唯一的区别啊，就是猪啊，它不是自愿的。这都不是最过分的，最过分的是我脱完这边之后，2副士小姐姐跑过来跟我讲说，亲，特
价388是一边的价格哦。我说那另一边呢？他说另一边就要原价了，要1888。我真的很讨厌这种虚假广告，因为它给我的生活带来了很大的困扰。就我现在夏天出门搭地铁，我都只敢用这只手拉吊环。不仅生活中全是虚假广告，网上也是。我每次一打开微博，就给我推什么减肥药啊、增高药啊、丰胸药啊，大家千万不要信啊，都是骗人的，我都试过啦。而且现在打广告的方法也越来越五花八门。前2天一个顶流上热搜，我正在全排吃瓜，突然看到一个热评，上面写的是没有想到哥哥居然是这样的人。想当初我为了见他，特地先吃了3个月的美白丸，就想让他眼前一亮。然后下面就会有个人回复他说：“姐妹，你吃的是哪个牌子的美白丸呢？”然后他就会回复说：“来我主页看呢。”怎么会有人信啊？对吧？我吃了3个月之后啊。发现确实是白了一点，但也胖了一点。然后我就在想，这个美白丸它不会有激素吧？我就赶紧查了一下它是什么成分。放心哈，没有激素，因为全是淀粉。你们知道淀粉做成的丸子叫什么吗，朋友们？叫碳水。我餐前餐后给自己补了3个月的碳水。那能不白胖的吗？既然说到了广告，我们就来好好吐槽一下广告哈。我最烦的是微博上的跳转广告。你们有刷到过吗？就是那种你刷着刷着，突然间一张特别小的图片就出现了，然后旁边会有文字说啊哈哈哈，也太好笑了。我心想有什么那么好笑，对吧？我一点进去，啪，给我跳到淘宝说618购物狂欢节，你够不够？然后我就意识到哦，原来这些全是广告，我就学聪明了，这种哈哈哈的我一律都不点开，结果他又给我换套路。前2天我刷着刷着，突然间刷到一条说。姐妹们，我男朋友居然这样对我，你们快来给我评评理呀！我说那我得给他评评理呀，对吧？我一点进去，啪，又给我跳到淘宝说淘宝618购物狂欢节，你够不够？就我也不是不能够，但你能不能先告诉我你男朋友到底做了什么啊？对吧？就你知道这种行为有多讨厌吗？你们知道？就你们前段时间听说了翟佳宁跟那个谁的事吗？就那个谁啊？就那个海鲜市场走一走，低价好物全都有。这你们想不想点我？看是吧？不仅微博上全是广告，短视频也全是广告。我最烦的就是那种复仇爽文广告，就是我正在那刷张凌赫走红毯，你知道吗？刷着刷着，一个洗地毯的视频就出现了，一边洗一边说：“我重生了。”上辈子我最爱的人勾搭了我的闺蜜，他们不仅抢走了我的骨肉，还让我满门抄斩。这辈子我一定要血债血偿。我不由自主就看进去了，看到正精彩，他就说预知详情请订阅此公众号，我就订阅了此公众号，又弹出另一个公众号，我又订阅了这个公众号，对吧？我正在那看到女主刚刚重生，啪，让我充值。他也不告诉你看完一本小说要多少钱。我心想，一本小说能要多少钱，对吧？我熬夜看了一整宿啊，500块钱。真的。就朋友们，你们知道500块钱是什么概念吗？大张伟老师的书啊，《万物自洽法则》在闲鱼上25块钱。谢谢。这些都不是最讨厌的，我最讨厌的就是绿泡泡朋友圈的广告。真的，绿泡泡它是有大数据测算的，
他完全知道我想要什么，你知道吧？前2年给我推的都是什么某探、某墨、某兽，这2年给我推什么真爱某网、百合某网、世纪某家园（括弧李义群）。真的太懂我想要什么了，他封面上永远都是戴总那种帅哥，你知道吧？要露出8块腹肌，对吧？然后我就忍不住下载了他们的 APP， 注册成为他们的会员，然后发现又是骗人的，因为根本找不到这样的帅哥，你知道吧？我一下就来气了，我就找他们客服，我说你封面上那个帅哥呢？为什么我找不到他呀？对吧？然后客服也很淡定，他说：“亲，那个戴哥是我们的优质会员，你只是个普通用户，你跟他是没有办法匹配的。”我一下就来火了，我说：“那要怎么样才能成为你们的优质会员呢？”他说：“很简单呢，你只需要1年充值8888就可以了。”我一下子就生气了。我不知道你们懂不懂我这种生气，真的，绿泡泡，这么大一个平台呀，它大数据为什么能做得这么差，对吧？我要是有那个8888，我就先去把我另一边腋毛脱干净啦。谢谢大家，我是虎牙。可以，厉害！谢谢。哎，先问一句，赶紧着急的事儿，咱们这节目报酬还可以吗？马上可以脱毛了吗？这边可够了，可以脱完这边的了，攒够了是吧？一根一根的攒。哎，这节目叫什么？这是专门的脱口秀节目是吧？对呀，这节目才发现呀。没有，我们是一个录音的节目。我理解易老师的意思，易老师老感觉这是一个综艺节目，就感觉不是一个就是说会对很多专业这种脱口秀演员的这种哈。对，没想到真太炸了！你知道你在说那个看网络小说的时候花钱付费的时候，我经历过。看一会儿500块钱啊？我没花那么多，但是当然我是19年的时候，我有一次就那1个月我不知道怎么了，我就在家里就是比较down，后来就忽然间就刷到了一个写的什么霸道总裁爱上我的那种，就是那种。然后你的脑子里全是画面，然后就看了之后看得特别津津有味，可能我都看了几个小时。哦，您也喜欢这口啊？终于，怪不得刚才统一想演呢，心里有。对，怪不得统一想演一段。我是个记者，我要做社会观察。学到了。这一半。厉害！请不要拿记者当挡箭牌。对。对于记者来说，什么都要了解。对于脱口秀演员来说也是这样。没错，对。所以我就在看了几个小时之后，忽然间就没有了，跳转到另一个页面说你要花19.9块。我最恨的就是这种，你知道吗？没错。但那天我也不知道怎么鬼心跳，我说我就好奇了，我就点买了，我就看了之后，你知道越看越上头，然后结果又跳转了，告诉说再继续花钱，那已经看了几天了。看了几天了，哇，这新闻挖的可真深啊！不断告诉你我是记者，对，我是记者，我看还能花多少钱？刨根问底儿，深度报道，这深度报道。对。但是真的是，对于一个记者来说，特别像我这样深度人物访谈记者的话，就是你要一探究竟，你不能浮皮潦草的了解一件事情。这个没有用，是不是？哎，是。所以我就又花了钱，又花了几十块钱，30多块钱。你知道，他就又跳转了。看了一阵时间之后，我就不信了，我看不完呢，我就又花钱。对。我一点不撒谎，我大概是看了将近20多天，将近1个月，我一共花了380多块钱，我到现在都记着。380多够脱毛的了。后来我发现那个小说是什么呢？他写的永远都是霸道总裁和大女主在一起之后，就会发生其他的事情破坏这俩人，然后俩人因为误会而分开，然后永远是他俩好不容易遇到一个，然后又分开。没错，我发现他这样的可以写一辈子，可以写一世，可以写生生世世。对，我后来终于醒了。对，我也醒了。
你那小说看完了吗？最后？我跟你讲，那看完的都不是最生气的，最生气你冲到最后，他没写完。他说连载中，你知道吧？真的很让人生气，你知道吗？易老师的就是啊。是。但是你看，我看完这个之后，我在此时的工作中，你说到这儿，我就有可以共情，我就知道怎么回事儿。这是做社会调查的好处。行，是。对。哎，打您说做新闻调查那一块儿，我们早就承认这件事儿了。哎，对，我们早就认了，说这确实是专业 ，professional。那是，必须是专业的。行。然后虎牙是这样的，因为那一回演出的时候是在跟小鹿还说自己怎么这么多次没上，还跟您说了这个情绪的上这过山车。哎，这回上来怎么样了？爽，很紧张，因为我今天是最后一个。哎，其实最后一个是最难熬的，特别是当看到戴高站在场上脱衣服，对吧？然后鸡翅炸场，就是哇，鸡翅上场前我还跟他讲，我说放心啊，你是最棒的。但我不想他那么棒的，其实差不多得了，是吧？对。但虎牙，我是第一次见你在台上情绪这么大的讲段子，可能就是被鸡翅气的，就是对。但虎牙成功用这种情绪把大家带入到他的那个讲述当中，对，然后跟他一起共情，被激发了，被好的同行激发了，非常好，真的太共情了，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虎牙今天真的把观众完全带进去了，然后也感染了大家，就是现场也很沸腾，感觉大家都跟他站到一起来吐槽一切这个广告里面的自己不爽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很棒，很为虎牙感到开心。我很替他高兴，我是衷心的替他高兴，因为我一直觉得，就是广东演员老是被打上很多刻板印象的标签，说你们有口音，普通话说不好。说你们文本太细了，但是没劲儿。但是我就希望能通过自己以及其他队友、其他广东的朋友们的一些表现，能让大家慢慢摘掉这些标签。对，太棒了，不丢人，怎么不丢人？真不丢人，真是不丢人。今天每一个都非常的棒。易老师有没有让您特记忆犹新的吗？哪些就是笑点？哪些笑点啊？我好像一直在这笑，我使劲在这笑，对，一直笑得好开心。对，我其实是一个笑点和泪点都特别低的人，很棒啊，是个好事啊。对，情感非常丰富。我真的是，所以你知道我在采访中，我会要压抑自己的那种状态的话，变得面无表情的话，我很辛苦的。哦，就有些时候其实挺感动，很想哭。确实，你看，易老师采访是为了那整个那个严肃度才压抑自个儿的情绪的，是不是？看小说就是为了看那些东西，他没有任何别的原因。好嘞。所以说，亲爱的各位观众朋友们，现在就是行使各位权利的时候啦，各位可以写一些那个你们的建议。可以玩命夸我们，也可以说一些那个自个儿的宝贵建议。如果您觉得今天晚上笑得很开心，值得肯定，就多多的给我们的5星好评。希望各位可以全面考察，来跟我们一起评分了，好不好？谢谢各位。那么精彩还在继续，各位不要走开，结果马上揭晓。这外卖呀，选到头秃全是雷，自己做饭又容易翻车。可不，现在这饭吧，看着都挺香，但一吃一点也不香。我就想要个不添乱的、简单纯粹的。哎，我这儿正好有个饭搭子，长康100%纯芝麻油。你看人家的配料表多干净啊，一点别的东西都不掺啊，纯粹的不讲道理。嚯，这个香味太正了。那当然。纯物理压榨出来的油，味道就是正，这就叫纯粹本味。试试。来尝尝。香，这味道一下就对了。很绵长的香味。怎么样，是个好饭搭子吧？确实，不管啥菜，滴2滴，这秩序感就回来了。哎。长康纯芝麻油啊，一心专注纯粹这一件事，反而成了对味的关键。从今天起啊，我的干饭专场，它常驻 C 位了。
今天一天从现场上来讲，应该是录到现在为止最热烈的一期，整个表演也非常顺畅。从戴高正开始，整个演出就一直在这个高潮，就没下来过。大顺说，我真的是通过他知道什么叫互动性脱口秀，衔接的又很紧凑。美男今天刷新了我对他的喜剧表演的认知，很期待他讲更多他去旅行的故事。今天是演得非常之棒的啊！大家经过了很多的磨练，包括不是想是炸。那今天更不可能露宿街头了，我发自内心的绝对不会露宿的。首先，我觉得今天不管什么结果怎么样，我觉得今天演出非常之精彩，非常好，感谢大家。现在又到了我们阅读评论的环节，但是今天呢有一个特别神奇的规则，这些好评都是您的。亲爱的各位朋友们，为什么要让伊丽静老师来读好评呢？为什么呢？因为对于我们来说，好评仅仅是好评，但是伊丽静老师眼里有好评吗？另类解读。我就给你捏个4星吧，说我喜欢易老师这种冷不丁梆梆2拳的吐槽，很有他的个人风格，好厉害，真有品位。一边读一边吕报的，他点评，开个专场吧。他写声儿，老师，这是他原来写的，不是我自己说的啊。易老师甚至谦虚的少哈了一声。这个5星，戴总帅到我了。哦，霸总是喜剧脱口秀创新，太有意思了。戴高正简直是什么白灵型人格。白灵型人格是什么呀？就是自然，自己就嗨啊！得多上网了，易老师啊。我给他机会了，崽子！这不来挣网费了？对。现在网费多贵，你知道吗？不知道啊。你看，没有生活的体验。我办的自动续费。来5星的。木川。人看着云淡风轻，梗一个比一个爆。自行车那段太炸了，我愿称木川为全场最佳。鸡翅的段子就2个字儿：舒服。不要内耗，你不是无名指，你是大拇指。真棒！好评读完了，差评来了。我先读一个3星的。易立竞老师有点像吐槽秀，语速很快，节奏也很快，经常记不住上一句说的是什么。啊，易立竞老师语速快，哎，真奇怪，是不是？啊，还能这么出呀？这是怎么接来的？来。说您节奏太快了，因为是不是觉得您包袱太密了？对吧？就是这种感觉，反应不过来。啊！哎呀，谢谢安慰，谢谢鼓励。笑点太多，砸晕了，笑的跟不上。对他可能是脑力跟不上。哎，这么吐槽观众可以吗？也不知道是谁，反正。我这也有一个3星的。啊，又是3星。戴总开场挺好的，有些梗确实挺有意思，不过到后面稍微有点小油腻。哎呦，只是稍微有点嘛，就相当油腻呀。还是易立竞老师读啊！但人长得真帅。哎呀，这时候不夸了吗？只是真帅吗？没有相当帅吗？那没有。然后不过是脱口秀首秀，敢表现放得开，这点还是值得鼓励的，加油，学长瑞恩。那咱们既然所有的这些反馈都知道了，咱们就有请鱼头人看看今天的结果。鱼头人来啦！你看他摇头了。摇头了啊！
正好您是嘉宾，您先看，我们都没看过。本场的满意度它是什么呢？我觉得观众真的很难揣测，揣测，人心莫测，那是人心太深了，没法揣测。不是吧？68，多少呢？3、2、1。今天是非常的开心，我这篇稿子能达到这样的效果，我其实是非常满意的。今天现场真的太炸了，大家发挥出了自己的水平，都表现得很好。恭喜各位获得了这么好的成绩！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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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今天您来，肯定还给我们福利了，是不是？是的，要带你们去一个好玩的地方，你们的快乐老家。快乐老家。待会儿你们就知道了，走吧。天哪，不行了不行了啊！刷到宝了？是啊，闲鱼上有人出租阳台，说演唱会 VIP 席位带马扎还送蚊香，这都行啊？是啊，底下还有人问呢，说什么能烧烤吗？卖家说加5块钱帮你扇风。还有卖这服务的啊？还很幽默，还有个卖小区保安板凳蹭厅的。那保安能同意吗？卖家说我吧，他同意了。哎呦，这闲鱼人脉真够硬核的啊！那可不，只要闲鱼人脉广，阳台都能变内场。哎呀，厉害，让你压上。哈，那必须的。哎呦，这是哪儿呀？我的天哪，这个奖励太大了。对，来，朋友们，哎，这分几个区啊？现在这个区的话是电竞区。哇，我爱电竞。然后那边有台球区，哇，可以。还有健身区，这边还有补给区，吃东西的。我现在的网吧这么高级吗？今晚我就住这儿了。看到电竞馆那个有点崩塌了吧？感觉易老师，一个文化人也打上电脑游戏了。你能想象班主任带你去上网吗？这也太疯狂了！小时候不被爸妈打着不能上这儿来，现在今天请你们报晓，所以大家都自由的玩耍起来吧。去哪？你们打台球？走，打台球了。你台球怎么样？对呀，你啊，一般吧。大师你会吗？我当然会，小时候就是打台球长大的。开！已经开干了。对，来，老师来，咱一块玩。我不会。没事，咱就瞎玩呗。我坐这儿，你抢位置。这是他，但是这是房主啊。我不就应该是房主吗？啊，对不起，您是房主。血战纠缠。这是个啥呀？我该怎样呢？这是射击类的游戏，就是有个飞机，咱几个坐一个飞机，咱们几个一会儿要落地，然后要跳，纯不知道啊，老师。你后悔坐在这儿了吗？没有，我不后悔，我愿意跟菜的人玩。玩笑话。问题是菜还得会玩呢，我不会玩，完全纯不会。我怎么开机呀？不是，现在已经开了，咱一会儿就点准备，咱就开始干了。然后怎么干呢？你教一教。我教一教。你看老师摁 W 往前走，摁 W。键盘也不知道啊，老师。W 往前走。走，抬头，别低头，抬头，自信起来，低头皇冠会掉。抬头，老师。老师别往海边走，别往，咱上屋里。老师转一下鼠标。老师别站在那里不动，像个木头。易老师怎么横着走呢？别打他！哎，谁打？你别打他！哎，谁打？不是，我给他扛走。啊，你给他扛，你给他打，我给他扛走，要不然你走道太费劲了。我这么废吗？老师这里有包，赶紧进屋。我咋弃置书包啊？我咋进屋？有点急眼了。先，没事，一步一步来啊。谁不太急眼呢？不行，汗都出来了，我都不敢跟你们走在一起。我去看看那风景，你们先忙活着。哇，好美！我想爬上树看看。易老师现在挺会玩，有自己的打法，到哪儿了先看棵树。
拿这当植物园了。户外。哇，易老师，这是您？对我帅不？帅。对。大老师你也来吧。没，真的，我就看会儿，我也不会啊。来，你跟着我一起，显得我不那么笨。大张伟，你不会是吧？我也完全不会。那可以，来吧。这有好多东西。你喜欢啥，你就往那库存里面拽。我都喜欢，这个不花钱是吧？你这意识还挺好，老师不花钱。对。然后都可以捡这些东西。套娃能拿走吧？不能拿走套娃。工艺品不行。上车。我咋上车？NF 老师。啊，跟捡东西一样。你这提示也不看呢，老师。来，车在哪儿呢？哪儿有车呀？大老师在后面有个吉普。老师，你跟易老师不相上下呀，你也在蹲着呀。我也在蹲着吧。你怎么一直蹲着走呀？你好像在埋地雷，老师。NF 老师 ，NF，我知道。这些一看就是不是我最笨了吧？不是我最菜了吧？有人，左边有枪声，看着了吗？看着了。哎呀！哇，咱车让打爆了。我不霍霍你们了。不是，咱们一块玩挺开心，老师。我去打会儿台球去。我来打。行，你就打吧。易老师，我告诉你，你要打这个黄色的，很难。我从来没打过台球，我就试试看。哇！是真的打进去了。牛不牛？把这一段给我制成宣传片，反复播放。牛，拍下来了吗？拍下来了吗？这个？结果被吃的全挡了。这个进了，你该接着打黑八了。你再来一个打黑八，这是最后一颗球，进了就赢了。这有啥意思？这拍到了，这是干啥？这个全拍到了，所有人在抓这边。为什么呀？天哪！别求了！大盆，赐予你们接受惩罚吧，去端周老师和翟老师的脑瓜。咱们愿赌服输，盆哥你弹翟的，我弹周一墨啊，行，可不可以？可以是吧？我弹周一墨。去吧。现在就开始吗？去。哎，那有啥东西啊？哎，掉你脑袋上了，你看这是啥呀？你是玩大冒险输了吗？没有一个东西掉下来了。使劲啊！我弹了5下了。弹吧。你看人多好。这不是肉。我不吃了，我吃完泡面了，谢谢。哎，你这个衣服不好看，你换一个啊！我就这一身衣服呀。哟，这不错。后面有人，你们还想要跳啊？哪有人？哎，你不对啊！不是你跳不好啊？啥玩意儿？你跳？啥我跳啊？我流鼻涕了，我流鼻涕了。不是，这周老板，这周老板呢？啊，是吧？他感觉到没？没有。他好像没啥感觉。没啥感觉到。周老板那个头太厚了，就他没感觉，我也没感觉。我想那不行，再补一下。哎，吴鼎，你那个什么，那个吴鼎，你刚才看到的人是那谁？你看错了，吴鼎，刚才有人。哎，上我，在我这边楼梯下面，来，楼梯下面就是我来了，打了，我看着了。周老板，对不起。我刚才有点脑震荡。全国从前到以后，没有任何人打过周奇墨，我打，我可以拿这个当吹牛的资本。哎，这人有人打我。
快点快点快点！啊！缩毒了缩毒了！跑！哎呦，左边没有人呀！被踩了！哎呀，等会儿，你们先走吧，你们先走吧。我们认识路。今天是幸福的一天，我觉得很放松。这个馆里面只有快乐。我觉得有那种回到青少年时期的感觉。虽然外面的世界还是有你作为大人要去承担的一切，但是有这种一点点时光，让你觉得自己很像一个小孩，还挺珍贵的。友情提示：未成年人不要去电竞馆哟。想来线下看选手们的演出吗？打开大麦 APP 搜索“不好笑就露宿街头”，进入线下演出许愿活动页，关注你喜欢的演员，并许愿你想看的演出城市，选手们可能就会来到线下演出现场哦。今天我们要去春游啦！哎呀，老师，哎，跟着我运动起来吧，出发！哎呦！太惨了，有一点，好心酸啊！各位准备好迎接我们最炸自嗨的一期了吗？来，想吃零食给你安排，有求必应。太夸张了，哇！给。他说我长得像彭于晏，我说这玩意儿我心理压力也很大。网上说我故意卖丑，我发誓，我只是打开了手机的前置摄像头。翟佳宁，菜就多练。你距离成为艺术家还差离个婚，玉哥。就有请鱼头人送上结果啦！哎呀，哎呦，他说哎呦了，朋友们，付出的努力。大家好，欢迎来到露宿街头也要笑。好，接下来我们玩一个游戏啊，梗图传声筒。臣妾最经典的那句举报检举，机会被私通。呀！这是啥呀？我不上网，也不看电视啊，这电视这么火啊！老了，我不知道啊。你平时写段子的话，灵感从哪儿来？因为我喜欢，时不时。你别说这种话啊！有没有跟我差不多的呢？没有。不是这种人啊，不是这种人啊。不好笑就露宿街头，每周六中午12点更新。SVIP 用户可提前看下集 ，VIP 每周六周日分天更新，非会员自周二、周三12点免费观看。SVIP 用户每周日加强衍生、嘉宾精编、段子纯享版等精彩内容。每周日中午12点 ，SVIP 用户解锁露宿街头也要笑衍生节目，看脱口秀演员们更多爆笑互动。每周一至周四不定时掉落笑街微博精彩花絮等你来看。朋友们，一起掌声！关注新浪娱乐，更多精彩资讯早知道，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我不想听，我不想听，别跟自己较劲。我爱自己，要爱自己，我要爱我自己。这个世界美得要命，一生就学感情，远不走心。好的呀的呀，就都好的呀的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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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后面来找你去，只要我在乎，就没人能够伤害我。只要我不在乎，就没什么能伤害我。只要我不在乎，就没人能够伤害我。只要我不在乎，就没人能够伤害我。不在乎，就没人能够伤害我。不在乎，就没人伤害我。
Number 5, whoa!